Hello， 大家好，我是蔡明瑞，欢迎大家今天继续收看我们的频道。相信大家在片头都看到了，今天我们特别邀请了我心目中永远的钢琴王子陈冠宇老师。嗨，冠宇哥好，明瑞你好，各位同学。哇，好难得的机会，我们已经敲了好多次冠宇哥的 schedule， 今天终于很开心有时间邀请到冠宇哥。谢谢，获得荣幸。没有没有，谢谢谢谢，我跟冠宇哥已经。从小就认识，对对，真的很久，你可能刚出生的时候，可以不要这样逼我大笑。好，我们其实从小是在一个钢琴比赛的机缘下认识的，然后之后大概哇，一直到现在，小的时候就看冠宇哥出道，好，然后等于是在大学的时候，冠宇哥就出道了，对对，开始有很多的演出，对，其实那时候我这样说好了。很多人就认识我是因为我录了那么多的专辑，其实今天只有拿大概十分之一吧，因为桌子摆不下。好，那时候大家都认识我，因为我录了很多流行音乐专辑。是，那其实我从小就是学古典音乐，是。那学古典音乐，当然到了大学，其实我的个性是很喜欢乱弹，就是古典音乐也弹，但是就多方尝试，对对对。不过那时候那个年代啊，就好像古典音乐跟流行音乐真的是比较分得很清楚这样子。那我就是因为那时候就知道那个理查克莱德嘛，那他的曲子我也基本上都会闲暇的时候会弹。那时候他刚好第一年来台湾开音乐会，那主办单位就帮他办了一个钢琴比赛。对，我是为了那个奖品去比赛的。我那个第一名跟前三名哦，就是奖品很丰富。那时候有得奖嘛哈，然后就唱片公司其实是一个制作人啊，他来找我，那他说要不要录唱片，我说好啊。但想到录唱片，那时候小时候就看到一些歌手录唱片，我说你该不会叫我唱歌吧？他说没有没有，我要你演奏的片子。我说那要弹什么？他说弹流行歌。那时候其实会不会考虑了一下？对对对。那我当时有去问了我的钢琴老师，就张瑟瑟老师，是他说 OK， 你只要不要把学业就是不要影响到，对对，就学校的古典的曲目你的练习不要影响。那我去问了我父母亲，他说，因为我台南人嘛，对，稍微讲一下台语。我爸妈说，啊，你别做歌星哦，因为那时候叫歌手叫歌星。我说，没有啦，我就是要录流行音乐的这钢琴版本。他就说，卖变派哦，哈，我讲好，别别别，然后就是这样子，就把他那时候就很努力的，虽然学校的课业其实还是大二学生，是，对，然后就，而且那个时候应该是大家，我觉得学钢琴有一段时间，就是像好像我们的年代那个时候，其实大家都竞争很厉害，对，你等于是学校的功课要顾好之外，外面还有这么多的计划跟演出要执行，而且那时候我还是在参加一些比赛嘛，是，也在国内参加比赛，就台湾，还有到出国，跑到英国去，又跑到爱尔兰，跑到日本，其实那时候还蛮忙的。不过就是，那时候的我，因为就是几乎好像不用睡觉一样，所以我就是其实录唱片的那一段时间都是用。十点以后，对，因为我白天晚上，对，我要上课，然后又练琴，然后晚上十点，可能都录到差不多三四点，就这样，在那个录制的时段，所以其实那时候还蛮辛苦的。不过现在看起来，你的人生是真的非常的丰富，就那时候蛮有自己的一些事情在做。对，而且那个时候等于也是唱片界的黄金时期。没错。而且我算是台湾的所谓的演奏片的算是始祖，因为有我之后才开始有不同的。但是真的是从我们小时候看冠宇哥的样子，就是我刚才还在看我们的影片，我想说为什么你的脸这么紧实？不敢当，不敢当。你在发了这么多唱片之后，的确还是。没有影响到你原来的留学的计划。接触流行音乐，它是一个无心插柳的一个，就是一个有没有帮你赚到留学的费用？我想其实那个年代是真的买 CD
尤其买卡带啊、哦，还有黑胶唱片的黄金时期。是，对，你看一个基本上一个歌手，他如果比如说百万的唱片、嗯、金曲唱片，那歌手真的可以卖一百万张。那时候我的流行音乐的这个其实最全盛时期，真的可以卖到快20万张。你看哦，那个跟现在真的是不能比。不过我想就是那个时候的年代嘛。那我也很努力，不过我这样说哈，不要让大家有一个误会，好像就其实我当包括我去国外念书啊，我就是很其实很辛苦，因为刚才明瑞讲要赚学费嘛，那时候已经启动了我的斜杠人生。哦，那美国就五月多就放假了嘛，那我就五月多到他八月底要开学，我必须得要完成一张专辑。你等于都没有放假？没有，我学校学业包括有时候去比赛啊，然后结束，同学说，哎 ，I'll see you next semester 啊，我说啊，那你暑假寒假去哪里？他说你要不要去参加夏令营？我其实心里还蛮羡慕的，因为我是没办法，我必须得要回来台湾工作。你就说我要出场？不不，其实我真的有压力，因为在美国念书也那么的昂贵，真的很贵。那我必须要把自己的学费给他准备好。而且冠宇哥读的是名校曼哈顿。纽约的曼哈顿音乐学院。对，那时候即使有奖学金，因为我们有考试嘛，考试有微薄的奖学金，那还是有这么高的，譬如说住宿啊，然后纽约又吃也很贵啊，那你的 rental fee，学校当然那个真的是不无小补，可是还是要有很高而昂的这个学费。其实那时候就一直撑，就是每一年会有发两张专辑，一个是。一年两张真的蛮多的。对对，因为那时候其实反应算不错啦，因为也是刚好有我们本土的一个演奏片，那之后就刚好那一波的风潮。其实明瑞，我一定要跟大家说，其实那时候有人问我说，哎，陈冠宇，你已经唱片也销量都不错，那你出国念书，人家会忘记你，因为你知道那个流行音乐它的汰换率蛮高，蛮。快的哦，快。那其实那时候我根本也没考虑，我说本来我出国念书，这是我在我人生的计划里面。是。那发唱片、录制唱片，只是一个我刚才说过无心插柳。那我觉得没有关系，就忘记就忘记，我还是要把我最重要的这一部分完成。人生的规划完成。是是是。哦，那现在，冠宇哥在完成美国的学业之后呢，就回到台北市立大学。对。现在是在私立大学任教。对，其实我回来我也往南部跑，我第一个专职的学校是现在叫台南应用科技大学，那它改制之前叫台南家专，就是以前台南最有名的名校。是是。那第二个，其实我也在台南艺术大学，就国立南艺大服务过，那当然都是一个短的时间，我也很幸运就到了台北市立大学。我之前等于就是都在家乡。对对，家乡。可是我还是住台北啦，其实那一段时间也很辛苦。嗯，那这样一路也算是蛮长的一段学习的历程。是。里面要不要跟我们聊一下影响你最深的几位老师？好，那其实我从小我在台湾其实只有一个比较跟他学十年的老师，他的大名就张瑟瑟老师。我想他虽然很低调，可是他真的我非常非常感谢他，跟他学了十年。那他现在在南部隐居起来了，然后教得非常好，那也跟他学到很多。所以其实到美国，其实到美国去念书，你的就是下面的老师如果没有改你太多，就表示你在台湾打的基础是、对，还有观念。我觉得学琴，我想明瑞也在教琴，其实练琴跟对音乐演奏的观念要正确，还有习惯要好。对，我觉得这个当时张老师教我很多，这是第一个啊、哦。那到国外其实也几个老师，我觉得我都是跟二派的老师学习的，那只有一个美国老师哈、哦，一个。我的马哈顿的一个主要老师是 Arkady Aronoff， 他 是非常知名的，非常非常知名。他在20、30年前真的是响叮当。那他有两个助教，现在也都很有名，一个是 Boris Slutsky， 他在 Peabody 嘛啊、哦。那另外一个是 Rachmaninoff， 就是 Dmitri。那他现在应该在美国某个学校也是个专职。现在两个以前的 assistant 现在都非常非常知名。
那曼哈顿我是跟他，但是我之后我有私底下找亚布隆斯卡亚，就是欧莎娜，他是茱莉亚的大名师，大名师。对对，那时候我觉得肖他们俄国人最会弹的哦，什么曲子都会弹，就让我其实。他们的训练是真的非常的对扎实，而且他真的每个曲子他就弹给你看，对，每一首都会弹。所以我那时候也告诉我自己说，以后我在教琴的时候最好了，能够长时间能够很频繁的示范、哦、我觉得这个也是那时候老师对对，示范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对，因为教琴大家基本上用 copy 的嘛，哈，那学生你就弹一个音色，然后想说，哎，你要从你的背的后面哪一头肌肉发出力量，然后出来，对，是在大家很难以想象，对，就弹给他看，其实直接示范给他听，对对对，看，这是一个最有效的一个部分嘛，哈。那我之后到纽约市立大学，因为那时候要去念 DMA 嘛，啊，那我到纽约市立大学是为了一个也是 Julia 的名师，那他。前一阵子，去年前年刚过世了，我活到99岁，叫做 Abby Simon、哦嗯、他也是哦，那个时候他应该是我是那个 Rachmaninoff 的教过，就是学生，学生里面的一个，对对对，他我跟他学的时候他已经70出头岁，那时候也是你看一年365天哦、嗯，他的音乐会应该有快100场，70多岁了。对，他非常杰出，然后我那时候也是因为他很棒，跟他学习的、嗯啊。我觉得其实我们学钢琴好像有一个好处、欸，就是因为其实我们都在使用我们的末梢神经跟我们的大脑，好像还蛮抗老的哈、哦。希望吧。真的，其实我仔细想想，就是只要愿意一直在演奏钢琴，啊、对 对, 对，真的就是好像。整个人的思路跟身体的状况其实都可以一直 keep 到某一种状态。对，可是我还是觉得因为国外的这些老师，因为他们音乐会真的太多，他们有非常多机会，他们到国际到处去表演，那他们就是弹完然后到纽约了，然后他就会 reschedule 每个礼拜或是上课的时间，对，然后就说，哎 Eric，你的上课时间是星期天早上9点，哎呦天啊，9点老师好不容易回到纽约来了，那天下雪，你知道纽约那个 Christmas 是这么的下雪，对对对，那、啊、没办法，那你9点上课，我6点要起床，我6点半可能要开始 warm up， 可是能够上到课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感谢，很珍惜啦。那 OK， 那在曼哈顿的音乐院里面有没有这个学校有没有给你比较特别的机会或者是影响啊？学校当然很漂亮啊，因为纽约，我想出国留学的，或是去那边，纽约的音乐院就是一个 building。那我想，不管是 Julia 或是 Manus 或是那个 Manhattan， 那我想学校都很漂亮。在学校还有最深的记忆，就是那时候我有一阵子是住宿舍，那要练琴。其实我觉得深深体会到，早起的鸟儿有虫吃。抢琴房，其实我都是早上可能6点起床，6点半就出门，我7点已经到学校练琴，要去 sign up 那个琴房，就算好，7点以前进去，哎，我还可能很幸运的去可以去 sign up 到我要的琴房，可是可能差个10分钟就没有，因为大家都，其实大家都跟我们一样拼，对对对、嗯，那所以就是那时候我常常想摔倒，幸好还好没有什么。受伤。不过真的，我觉得那时候是就是要走雪地，还蛮危险的。对，是 Abby Simon 老师，我就记得他，因为他真的是响叮当人物，他是然后去他家上课，然后他就2台波音就是波纹的钢琴，他对对，然后他手永远都是缠着绷带，就是 OK 棒。然后 OK 棒不是会有黏黏的那些黏字嘛？哈，它就会黏，对，胶会黏在那个琴键上。我真的要跟大家分享，我记得有一次在弹一个莫扎特协奏曲，那但要背给他听，有一个16分音符没有弹平均，他就说：“Eric， you are not well prepared. OK， let's start. We finish up today's lesson. 我才上10分钟而已，他觉得我没有。”
准备得非常好，对，所以对，其实那个是蛮震撼教育的，对。对，其实在国外就是这样，就是到了国外一等一的音乐学校，我们的同学其实也是万中选一啊。哦，对啊，就是其实很珍惜，要很学校要你 audition 要选到你也是要真的真的就是大家真的都是拼了命来想要在这个城市在这个学校里面留下来，然后完成自己的梦想。而且真的在我想在德国在世界各地方，我想每个好的学校这个真的很竞争，然后各个国家的譬如说你在弹一首曲子，哎，法国人弹就不一样，对，德国人弹不一样，哦，那个 Korean 的哦，技术好好，日本人技术也很好，所以其实在那里心中都有一点点莫名的压力。对，其实就是国际间的比武大赛啊。对对。好，我们今天刚才在片头，我想大家有看到我们一起弹奏的曲子是莫扎特的双钢琴奏鸣曲。好，今天非常谢谢冠宇哥，我们还有下一集哦，请大家一定要继续 follow 我们的频道，欢迎分享、订阅、点赞。再次谢谢冠宇哥，谢谢。